他的技巧是尤其是那个老人家哦，因为没有牙太齿哦，就这个。哦，没有牙齿，所以不好咬这样子。哦，所以皮会拿掉。这个皮的有名字吗？卢凯的。吉林，吉林，肥肉呀，皮皮呀，吉林。啊，我们皮拿掉会做什么？瓦格玛都吸干，要煮啊，另外煮菜用的是吗？对对。切肉的时候就这样一点点。切肉的时候不用那么大，不要那么大。拍照你要拍你们哦，你们因为要做成果的，对。皮吗？你说皮哦？对，猪肉皮。怎么个？